Igreja.面面红尘，一个爱心，这么高的一个男生身上突然拿出这么一颗小小的心，在里面写了他们家的密码。我觉得他这个方式也是在给女主安全感，这个家是我家，也属于你。对讲机救援队，我们的沟通都是靠这个，他不会去想太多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义无反顾，一往无前。角色里面可能是写的一些信吧，是跟在星辰在厦门的那个地方写了很多很多这样的信，然后每年会自动的寄出。武器里的道具，然后是我里面的手机，谈恋爱当中遇到的最大的一个矛盾点，要不要看你对方的手机。这个是我们红尘滚滚滚的名片，我觉得他从头到尾就是很坚定的在做这件事情。一个相机，也是因为他跟高清音相识，然后也是让千尘慢慢的了其他的不一样的变化。是我最喜欢的仙女棒。青音刚失恋的时候，就千城拿去海边去给青音的一个礼物，是照片了，开心了。但我们就根本不需要有任何磨合的时间了，我们整个戏是一个很快乐愉快的状态就完成。好帅。这个剧本是一个很年轻的剧本，他们对爱情他好多的想法，好当下的一种生活状态。从上到下都写着送星辰的男人。你现在很危险，我早晚让你知道什么叫浪子回头金不换。留恋花丛这么久倒也不是一无是处啊，我就是想把我自己内心的真实想法告诉你，我喜欢你，我想跟你在一块。剧中人的一些处理事情的方式啊，很现代的年轻人的一种思考方式。我们这个戏大发都体型挺好的，对，状态很好。我们再来，再来吧，再来吧。星星，有。小心，小心，石头。帮我们，帮我们，谢谢。大哥，你手都放松一点。线下取滑，高温天气，因为我们这个戏拍到中后期的时候已经是特别的高温，接近40度，然后在这种状态下工作其实特别辛苦，但是好在我们所有的工作人员也好，台前幕后的人也好，都是非常尽心尽力的去为了这个好的一个效果去做。这些大家我们发布了，谢谢。《恋恋红尘》这部剧经历了73天的时间，终于杀青了。感谢每一位演职人员。恋恋红尘里相识相知相恋，不管周围有多么嘈杂的声音，他们总是能在红尘里听到自己最真实的声音。